我怎么又被背刺啦？网上把洗烘一体机功能说的是天花乱坠，买回来就像是请了个祖宗回家，不是这洗不了，就是那烘不干。稍微特殊点的材质，洗完直接变成一堆破烂。本来以为洗烘合一就可以直接躺平了，到手了还是得自己动手。唉，难道就没有一台好用的洗烘一体可以解救我吗？如果是它的话，或许真的可以，那就是这台海尔 X11洗烘一体机。在其他产品还在纠结如何应对顽固物质时，它已经采用了全新升级的活水精华洗，哪怕是特别令人头疼的果渍和油渍，对它来说也都不是事儿。只需一键启动机器，水与洗衣液就会预先搅匀成精华液，再通过喷淋让衣物充分浸透，深入瓦解污渍。漂洗环节还会用净水高压冲刷衣物，边洗边排污。不但洗得干干净净，还不会有洗衣液残留，而且就算是娇贵的面料，它同样轻松应对。这种羊毛衫也能直接往里扔，90度精准摇篮揉洗，就像婴儿的摇篮一样呵护我们的衣物，再也不怕出现勾丝变形问题。不仅如此，它运行起来平稳又安静，夜晚洗衣服也不怕会打扰家里人休息。当然，只是洗得好还不够，它的烘干效果也很在线。运行时会像 CT 扫描一样，从各个角度深入检测衣服内外的干湿度，还能根据检测出来的含水率来自动匹配合适的烘干温度。湿度高强烘，中等湿度柔烘，衣服快干透的时候就变为低温烘，这样烘完的衣服透干又舒展。还有令人苦恼的粘毛问题，它也会替你解决。搭载毛絮净滤系统，原创的双涡旋技术，风道中的毛絮直接带走，极少数的漏网之鱼也会被最终拦截在这里，整体表现相当不错。自从有了这台海尔 X11洗烘一体机，我才发现原来衣物洗净、烘干可以这么简单。如此功能强大的洗烘一体机，你还不考虑入手吗？